每年的扎达马拉松都吸引许多跑者共襄盛举。为了鼓励视障朋友争取更多就业的机会，今年首度举办北中南500K 视障接力，跨越12个县市，一共49棒接力。视障跑者和陪跑员一共250人携手挑战。9号台北出发，第三站来到台中，觉得很开心，然后能跟大家一起跑步这样。就是会跑不下去，然后觉得很累，然后就是想一下音乐，或者是想象一下风景，就是可以很好的克服过去。我个人从事马拉松这个活动已经3年了。去年的时候有到日本，然后外交部有给予我们协助，然后今年又到澳洲取得，明年即将到第一位到波士顿参加马拉松的，希望政府跟企业一起协助来关心我们视障朋友的工作还有运动上面的挑战，我们都可以做得更好这样子。视障跑者的精神令人佩服，而北中南接力台中第三站当然也要有在地特色，除了经过台中等等地标，并在石虎花卉应援团打气以及专业可爱的导盲犬陪同之下，完成1日100K 的挑战。我们希望借由这样一个活动，让我们全台湾所有的民众能够了解到我们视障朋友他们其实是拥有多元的工作就业能力，而且他们还有挑战困难的决心跟毅力，就像挑战这500K 非常艰难的任务一样。为期6天的500公里，别说是视障朋友，一般跑者们要接力都不容易。除了期待接下来出发的每一棒都能顺利完赛，并且继续传递永不放弃的运动家精神。我来听讯吴俊奎、黄化君台。